欢迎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大家好，我是主持人 Luna， 我是主持人泽郭总。嘿，来看一下投资必修课，来，博士级报告，我们进来给哈，比特币还能买吗？虚拟货币的6大风险及潜在获利，哈，这跟大家讲。来我们今天要请教3位分析师，来，首先第一位陈宽仁分析师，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总算回来上福利社了。哦，对，你之前染疫了，染完疫以后马上变超人，算不错。你有没有什么后遗症？目前还好，我觉得还好。对，真的，你比旁边那个厉害，那旁边那个傲笑脸，跑什么三铁啊？我好了，你好了，我全好了，确定吗？那一天你没看到我游泳吗？没看到。我有看到，是不是？他游的怎么样？老师游的不错，游的不错，游就是好游的不错。Luna 游的游的不错，他在边游边跟我们聊天。那你算厉害了，我没办法边游边聊天那你抬头蛙游的不错什么抬头蛙？我办什么游？我自由式好不好？自由式人讲话那更厉害。对啊，你就知道我抬头自由式。算很厉害，我游泳没你厉害。好，来，请教第二位，何经理老师，经理老师好。好，虽然说今天讲比特币，但是我知道最近台股跌了，大家可能就觉得很慌啊。但我告诉大家不要担心，因为侏罗纪公园有告诉我们什么？生命会自己找到出路。我不是说大家要停损出场，找到出路，我是说你看到产业面你觉得很悲观，但是其实很多人都慢慢在改变自己的产业的获利的模式，所以产业的获利模式慢慢改变之后呢，其实获利就不远了。大家不要太担心。好，这个侏罗纪公园很多网络上人说很不好看，好像蝗虫过境一样。其实戴墨镜那个比较好看。戴着墨镜汤姆库斯好，真的好看的，戴墨镜比较好看，好不好？那我们请教第3位陈伟泰分析师。伟泰分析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央行这一次不仅这个升息，还针对比特币提出了一个警告。大家一定要好好看下去。央行做这种报告都是博士在做报告的，好，博士级在做报告。我们来请教一下所以博士级报告，比特币还能买吗？虚拟货币的6大风险及未来的获利空间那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直接来看一下今天的一个比特币的一个专题前一个礼拜发生了一件大事。中国的首富赵长鹏先生被网友踢爆说他一夕返贫。为什么呢？因为呢他的一个资产从958亿美金一口气掉到102亿美金。OK， 那他的财富呢减少了89%。他返贫，我觉得用这标语也怪怪的。你刚刚说什么？102亿美金，102亿就对了。他返贫了102亿，我们还在那边录影干嘛？返贫返贫不是平反是重返贫穷他是102亿美金遥远的外太空天上掉下来的钱102亿美金是吗？这是炫耀文对不对？我觉得好像是炫耀文。跌完之后还102亿。返贫了，我返贫了。对，返贫了。对，返贫。从那几千万亿、几千兆到几千亿到兆是，然后变成你说只2000变2-3千亿3000亿叫返贫变穷的啦。对，继续说。是好，所以其实从这个新闻可以看出来，当时赵长鹏先生是因为这个比特币的关系，是因为虚拟货币的关系，然后他的一个这个身价是出现这个一夕暴涨。但是现在又因为比特币的一个下跌，然后这个它的一个身价又出现暴跌，所以我们今天就特别针对比特币或者所谓加密货币来做这样子的一个议题。好，我们看一下，除了这个所谓的中国首富赵长鹏这个先生之外，其实在现在国际间也有非常多的关于这种所谓的一个比特币相关的一些讯息那比特币最早其实是从2009年它问世然后开启了加密货币，并且带来了一波就是这个投资的一个浪潮 ，OK，那甚至呢，从比特币开始延伸出来的一些投资机会，例如说像 NFT， 还有像我们在前阵子所提到的这个元宇宙，基本上都是由这个加密货币的一个概念去做个延伸，那它到底有多红呢？这 NFT 到底有多红？来看一下就连这个 NBA 总冠军的 MVP Stephen Curry 他在去年都曾经花费18万美金呢。对啊，小说零钱懂不懂？你现在掉1块钱，你会捡吗？会捡，我是不捡的。我会捡，我有时候不捡的，有时候会捡的。我就会捡的。如果没人在旁边，我就会捡起来是吧？没人在旁边的会捡起来。我是有人在旁边，我会捡起来。我怕人家说我浪费。没人家很脏的话，我就会很不想捡了。对18万美金换算成台币，10块我还是捡，就是540万
台币哎，就算就是1块钱嘛。对他来讲可能是啊，可是金老师如果不小心你跑一跑步掉1块钱，你会捡吗？很脏好不好？不会，是不会对不对？你看人家都要住那个23行馆的，32行馆，反讽他哦，3个行馆1晚3万2，你在旁边开一家23行馆，搞不好有人走错走进去。我去旁边卖2-3把布好了，2-3把布哈，哦，3个行馆，你要住3个行馆的，是不是掉1块钱还要捡起来？就对他说花18万啊，元乐哦，那个元乐哦，那个也是图片对，图片猿猴，图片猿猴，对，这个就这个它的 icon 啊，像是就是一个图片猿猴的 icon，花了540万的台币去买了这样子一个图案，当初他的大头贴，所以当时市场上就觉得哇，太疯狂了！原来连这个 NBA 的一个球星啊，他针对这个是 NFT 的一个产品，他也变得这么的热衷啊。对他来说小钱啊，所以你们在热衷哈，他等于小赌怡性嘛哈，这跟大家讲。所以那时候大家觉得太疯狂了，是不是泡沫来临？好，加密货币哈与 NFT 是关联。对，因为讲到这边，可能大家还是有一些朋友可能不一定完全知道到底加密货币跟 NFT 到底有什么差别。很多老人更不想知道这些东西。是哦，像我就属于老人族群。哦，我本来就觉得它就是泡沫了啊，可是很多年轻人很喜欢哦。很多年轻人喜欢就是炫富，去年前年很多年轻朋友 IG 上对不对？都能看到 IG 上是很多人年轻人炫富，哇！我靠 NFT，我靠加比特币赚多少钱了？我要看赚多少钱了？你说？大家还会分享一些区块链的知识，然后感觉自己很厉害这样。哦，感觉自己很厉害，连路人现在都踹他一脚，哇，怎么样哦？已经觉得你们已经太臭屁很久了，结果现在最近都干嘛？就是最近跌很惨，就没什么人发了。哦，因为他们都好像就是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其实他们有自己的游戏规则，也因为他们有自己的游戏规则，然后你讲哇，这游戏规则怎么玩，好像你很厉害一样。可是就是因为这些游戏规则反而有很多弊端，有个弊端，好不好？我们来看一下，然后好，加密货币，加密货币的特色就是它是限量发行的，就像比特币一样，它其实会有比特币是又靠着挖矿。可是挖矿难度会越来越高，所以比特币的产出速度会越来越慢。好，那么它的一个比特币的价值其实是由市场的共识来做决定。OK， 可是 NFT 啊就非同质化代币哦，它其实并不是货币哦，它其实是一个具有不可分割且独一无二特性的一个商品。好，它一个商品。OK， 好，那加密货币当时会引发这个全球的一个热潮，主要原因是因为它有一个去中心化的概念。什么叫去中心化？就是今天我发行一个货币，我不需要透过央行，我也不需要透过政府，对，他去做，我就可以自己来去做发行货币的动作。OK， 好，那它可以比较不受到这个所谓政府机关的管控。但是呢，非同质化。我想问你，老师，我想问说，就是之前在看加密货币的时候大家有提到说可以提升 KYC 的效率，想问老师，这个 KYC 是什么意思 ？Know your customer。懂你的客户，对，代表说他会投资比特币的话，就代表说它风险很高，他可以买比较高风险的一些金融商品吧？是这样吗？没有，你刚才这个意思不是，应该说去中心化哦。去中心化，你不用只是政府帮你监督，等于所有人帮你监督哦，比较了解你的 KYC， 你的 Know Your Customer， 应该是这个意思啦。好不好？你发现到我们连我们这些专业分析师都好像似懂非懂，难怪这个一堆泡沫嘛，是不是？这才重点嘛。哦，投资商品第一个绝对不要投资你不懂东西。对，没错，没错。所以为什么你看很多人为什么受伤？就是严重。好，来好，那么加密货币的应用主要是用在交易啊，还有像一些购买，因为之前有人用比特币去买披萨，对不对 ？OK， 主要是交易跟购买的功能。那时候不要换披萨，你看那群人现在都已经涨，都已经返平了，可以买好几千个披萨，都已经变几千亿了哈，返平了。对，好。那么 NFT 呢？它其实是应用在什么一些艺术类的作品，例如说像这个虚拟运动类的一个球员卡，就是很早期，大家到底有没有还记得，就是说这种球员卡的收集？球员卡实际上变成那个 JPG 档呐，对，图案档片，对，图案档。对，最早期我们年轻的时候会有人收集那个所谓球员卡，小时候我也会收集啊，球员卡，中华职棒也会收集啊。对，那球员卡呢，到后来因为卖的价格一直往上涨。然后就会有一些所谓的一个伪造的商品出来，然后这时候就会去开发，就是说用雷射标签，我们看这个是不是真的，用雷射标签去看 ，OK。可是NFT 这时候就流行了，因为它可以独一无二的，对，它是靠这个区块链的技术，然后确认这个所谓的一个数位化的一个图片，或者是刚刚像那个所谓这个大头贴，它是一个有限量的一个东西，有限量的东西，好不好？大概是这样子，好。是好。那加密货币它是一种法定货币啊，然后购买虚拟货币，但是呢 NFT 其实它比较不一样，就是用美元来换成那个，比如说比特币嘛，对。你现在是用比特币可以换成那个去买 JPG 图案档
讲成这样，它是有限量的呢。好，有限量，它也可以用。可是人家说有限量哦，等一下又有弊端哦。对，这是重点，变没限量了，记得哦，好不好？好，这跟你讲哦，这是重点哦。这边记得，因为讲图档你才懂嘛。我是举例而已哈。是，我们看下一页来。好，看下一页哈。那央行这时候示警啦，啊，为什么？因为他这边提到的是说，加密货币啊，它这个加密货币的交易商是不是合法？有一些所谓交易所啊，是不是合法？还是私人就是办一办，就好像是真的一样？流通性问题吗？对，它流通性问题，包括像有些那个货币啊，是出现这种所谓价值现在有些甚至说交易所说不让你交易了，怎么办？对，说停就停。我跟你讲，我可以跟你，除了俄罗斯可以这么200以外，哪一家国际股市可以告诉你说，我说停就停了？你看台湾证交所如果跟你说停止交易，你看会整个暴跌，是损失更多。所以你看说不交易就不交易。现代版的郁金香啊，如果没记错，好像是16到18世纪。是那时候如果没记错哈，我知道郁金香那时候有一个郁金香富可敌国，你就可以买一栋房子之类的就到最后突然瞬间大家清醒了，郁金香什么价值都没有现在感觉好像有点这感觉，就是一盆花什么？那就是一盆花花而已就是个 JPG 档而已啦是不是对，好。然后呢，再来就是说，那这 NFT 的部分，它其实是有可能，而且就有可能，就相同的商品重复发行，你也不知道啊，所以说独一无二有什么用啊？而且另类其实这个东西在真实世界有，例如说版画，例如说造物级的一些版画，它可能有1号、2号、3号、4号，总共101幅，对，它还是有限量的，版画还是有价值，对，可是问题是。版画价值一定差很多，对，比原著其实会差很多的。可是现在来了 ，JPG 档到底是谁分原著，谁分版画？所以它就是必须要用，它就是说，透过这个扫码，然后确认它的一个区块链的一个这个过程，是不是真的是由这个说原本的一个创作者发行出来的？如果真的是，那他扫码进去，他会看得到他的一个商品。所以 NFT 还是有价值啊，可是那不是每个 NFT 都价值你所要讲的重点就是 NFT。很多人拿它来做这个投资的一个工具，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它到底发行量有多少。是，如果一次发行500万个，那大概就没有什么价值。那或者就算你只发一张，然后这个东西，比如说发一张是整个发呆的样子，哇，那可能价值连城哦。谢谢你，明天继续来上那个录影根本就没价值，好不好？好，这跟大家讲，我们来看一下，这提醒6大风险。央行说了什么呢？他说，第一个。这个加密货币它其实可能会有资讯不对称跟诈欺的风险。先记起来，等下我们一个讲对，我们等下举例子。市场诚信风险，非法活动风险，比如说洗钱。OK， 好。营运技术风险，你可能交易所会倒掉。交易所倒掉。治理风险，还有这个风险可能会外溢到一般的传统的金融市场。这6大风险，等一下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来。我们看一下什么叫做资讯不对称以及诈骗风险呢？就是第一个，我们刚刚提到了。NFT 的部分因为购买 NFT 的时候，有些人就是付费，可是他拿到就是一张 JPG 的一个什么图片而已甚至有些人根本没拿到。对，有些没拿到。对 ，OK。那加密货币问题是说，它在交易所的部分可能没有合法化。对，你付了款之后呢，也没有拿到真正加密货币。加密货币说那你们交易，结果自己中介商反而走掉了。对啊，问题是你求偿无门，你不知道找谁负责。是。可是像我们卖股票。有这个所谓的一个交易怎么说这个投保中心，然后可能会帮这个投资人去做一些所谓的权益的主张，但是像这个什么加密货币可能就没有这方面的一个这个角色的存在。我们还有第三方公证认证的团体，或者是说政府帮你直接做保了，或半官方的政府帮你做保了。是。那这个新闻大观园这个就有人说这个是不是有问题，或是诈骗之前年前也有讲的NFT保证那个发售的时候可以换取其他商品但无预警下架有争议，甚至于它的产品好像比较多有人重复的问题，有人在这个问题啦，对，好不好其实到时候这些也变成很大的一个争议啦，是跟大家新闻大观园就这些到底有没有资讯不对称以及诈骗风险？比如说我同一个作品，我可以列印好多个，你也不知道啊，你也不知道人家是印股票换钞票，人家是印 NFT 档。然后直接换钞票，这个会不会有资讯不对称？因为印股票你还要经过主管机关的审核，通过你才可以印是可是 NFT 你要发行，其实没有这么困难所以这个问题就资讯不对称，就是不对称，就我知道比你多很多，叫资讯不对称。那这资讯不对称会衍生，你觉得是被诈骗的风险？有可能。这是第一个，下一个来。好，再下来市场的诚信风险其实这个也是在前阵子
在币圈流传很多，就是这个 Luna 币的一个问题哈。当时呢，这个 Luna 币啊，它其实就发生就是所谓流动性的问题，对，所以导致我要换成，他还说暂停挤兑啊，你看这个诚信风险嘛，你搞得好像说没问题，你说有一个很稳定的稳定币，对哦，那个结果人家说你这个根本诈欺，好不好？哈，来你说，最近中国也发生了一个挤兑事件，你还是可以去排队，有点事情做，这个可能连排队都不用排队，你本来就领不到，就领不到。好，当时就是因为Luna 币它其实是透过这稳定币去做一个所谓的一个交换机制，去做一个交换。好，从美元先去买稳定币，买完稳定币之后呢，它再换成 Luna 币。OK， 但是呢，当我换成 Luna 币的时候，我的稳定币就必须要消失。是，好，可是到后来结果就变成说，Luna 币很多，那稳定币很少。那 Luna 币很多情况之下，你又知道嘛，就是供给太多呢，它价格就会往下掉。那往下掉的时候，大家就急着去做一个所谓兑换的一个动作，但是越兑换，它的一个挤兑的一个风险就越高，所以导致它的价格就持续往下崩跌。美元可以换1个美元可以换1个稳定币，听起来很稳定哦，就稳定币换成 Luna 币，然后就会消失了，感觉它是1比1而已，好像真的很无限循环。可是到最后呢，实际上 Luna 币要可能到0.1元、0.01元才换1美元，对，看起来很漂亮，对，实际上根本就不这样执行。第二个。听完我就觉得，为什么不直接拿美元换 Luna 币就好了？是啊，为什么要透过稳定币啊？为什么就是多个稳定币？那你不知道稳定币我多少啊？对啊，我可以换多少啊？反正是我发行，你怎么知道？是那个 NFT 的争议不是一样吗？印股票换钞票，它就是印 NFT 印稳定币换钞票。是，你所以这个诚信风险到底要换多少？谁知道啊？这边写的非常好，一定是你换很多啦。对，如果有这个有心人士刻意操纵的话，那可能就会导致就是或者说我多印嘛，印到最后就会发现这怪怪，你怎么印那么多？对，秀出不一样感觉，那诚信问题。但市场上信心有问题的时候，最怕是信心的问题产生挤兑。一挤兑的时候，我跟你讲拜拜。所以这些就是这样，因为他们根本就你跟你讲难听的，连这些人是谁你都不知道。是，所以 Luna 币这告诉小心财产，我们 Luna 来，好 Luna 小心一下，Luna 小心一点。好，小心一点，小心一点，好，我们看下一张吧。市场诚信风险。如果今天如果是陈燕老师来跟你说啊，不是 Luna 不是小心点 ，Luna 是我的小点心啊，他一定讲这话。好，没事，市场诚信风险，来跟大家讲所以这是这些市场诚信风险，交易所的风险都有非法活动、加密货币这个是可能就央行最关心的事情，就是会不会有人透过这个加密货币或者 NFT 去做个洗钱的动作因为我在交易 NFT 的时候，其实不会有什么人知道，那它这个 JPG 档或真的是 NFT。它到底值多少钱，也是你说了算了，对不对？好，所以其实它会有一种就是这种所谓的有可能会变成洗钱的一个工具。好，那曾经发生过，就是在2022年6月份，有一对纽约夫妇被控，他跟一些数字的货币交易交易所 Bitfinex 遭害有关那么他替这个入侵窃取的加密货币去做洗钱，然后金额高达45亿美金。但是我个人认为，这个其实有点像是就是被当作人头。那他因为骇客很厉害，把你的账户拿去当做人头，那你可能也不知道，那就莫名其妙就听说就被关了。对，我觉得这个像就是洗钱呐，对，透过你的账户这洗钱，对，就找到那个户头。好，另外一个东西嘛，比如说像北韩嘛，北韩你不能换成美金嘛，北韩币你不能换成美金嘛。有人说那北韩你可能换成美金麻烦，那我就换成比特币嘛。我就多生产一些比特币嘛，我就可以换成美金啊，对，是不是？那这个来说，我是不是就可以做很多坏事啊？对，所以很多时候做坏事，我可以用比特币换成美金这个方式，那我做一些非法行动，你不知道，或者我赎金啊，或者我拿这些钱啊，我说我不要拿美金，为什么？我拿美金你可以追踪到我啊，对，我拿现钞你可以追踪到我，我拿比特币啊，是，我拿比特币，假设我绑票人家，我拿比特币就好了，拿比特币以后我换成美金。无影无踪啊，谁知道？所以非法活动风险要增加对，也变成洗钱的一个天堂。我们看下一个。是的，好，再就是营运跟技术方面的一个风险，就是尤其是像有高级的骇客，他会去透过这种所谓的电脑的技术，然后去骇入，例如说这边有提到去骇入了就是一个平台金融平台然后呢，把这个里面的这些所谓的一个比特币价值6.1亿的一个这个比特币呢，然后去把它转走。
好，当然后来虽然说隔一天他就把这个原封不动就还回去，他可能就在秀一下，就他自己其实很厉害。所以你看啊，他要偷你180几亿，要让你返平哦，很简单哦。哦，那要让你平反呢，也是看他的良心问题而已，马上隔天就让你平反了。是，所以这是告诉我们说，其实他这种所谓的一个安全机制啊，可能其实没有像我们一般的传统的金融系统来的这么样的安全。还有周杰伦也被偷啦，有没有？就是传说他在2022年的愚人节4月1号啊，他当时就发布了讯息说，他自己购买的无聊猿被钓鱼网站偷走。那根据他当时的标价，大概损失高达300万的人民币，也就超过1000万台币啊。所以这个容易被偷啊。我们拉远一点点哦。营运技术风险哦，所以看起来不止这样子哈。其实2018年，日本那种虚拟货币的交易所被偷到快破产了哈。是这个啊，所以营运技术风险，其实连这些其实动不动就容易被人家骇客攻击啦有啦哈。金融平台这边也是很容易被攻击或者是偷窃啦，有营运风险嘛，好不好？这边有提到这个地方，好不好？谢谢大家哈。那除了这个，我们看一下下一个来好，就是治理的风险就是这个交易的规则到底谁说了算是有很多。常常发生的争议就是说，加密货币或交易平台的开发团队，他其实是有资格，他去修改的运算法或者是合约的一个权利。那么实际上这些修改就改啊，像 Luna 币啊，不好意思暂停交易对，是不是 Luna 这样？是不是？你要抗议都不知道找谁去抗议啊？是啊，对啊，找 Luna 这样子，找 Luna 哈。好，所以近期有曾经发生，开玩笑的，你们不要真找他哈。近期就有发生像 T-Set 这些虚拟货币投资平台事件，号称30天就能够赚60%的收益。我很跟你讲如果有人你知道吗？那保证获利，基本上只要保证获利，像分析师都不能保证获利啊。对，昆老师能保证获利吗？但分析师能保证获利吗？因为这世界上有保证获利这件事情吗？没有金老师能保证获利吗？应该是没有这回事没有这回事。包生男包生女这基本上只要保证获利，都骗你的啦。重点是这个现在什么时代了，还有人相信保证获利，3年后能够赚60% 收益的人你能相信你能被骗钱？我跟你讲，就算这次没被骗，下次你也会被骗好不好？这不是这种你会被骗钱。我跟你讲，你的钱就也不要看疯狂股市福利社，你钱就存在定存就好。太好，相信我，好，我跟大家讲，好了，你继续说。好。就是好像是不是这样讲博拍掉是不是？就是说就是那个游戏规则他说改就改了，这跟大家讲来我们刚才讲那我们看下一张来好风险外溢，这可能就是央行它比较关心，就是说虽然说加密货币它是去除第三方影响，它去中心化，对不对？可是不要忘记我今天是拿我真实的法币去购买加密货币然后加密货币如果接下来它就换成就是真实的一个法币的话，它也是要透过这个机制去换成就是所谓的法币，所以它还是会影响到就是法币的一些供给跟需求。OK 好，那所以呢前阵子这个所谓市场宽松就造成这个加密货币这个价格暴涨。然后呢现在那个资金的收缩之后就造成加密货币的一个价值出现大跌。那这种大跌就很可能大家就会抛售加密货币去买进美金或怎么样，所以它还是会造成就是这个市场这个金融市场的一个动荡。那像你说像这左边这张图就是这个比特币它最近的一个股价的一个它的价格的表现，你们可以发现到就是说当这个2021年11月3号这个联准会宣布要缩减购债的时候，这边它见最高点新兴那边它就噼啪，所以传统市场会影响。还是会影响到，会影响虚拟货币。虽然看起来好像说我去中心化也没有用是我到最后还是因为这些中心的政府的思想的行为改变，看宣布减债，马上做头，还跌得比谁都惨。然后呢，可是呢，它也会因为它，比如假日的时候比特币在狂跌的时候，会影响到礼拜一。会也会影响礼拜一的股市所以它得交互影响，外溢风险不只是外溢风险，就是说我这边股市的也会影响到比特币，我比特币也影响到股市。是很特别。它其实就像我们之前，而且老师你看宣布 QE， 你看它达到信号，马上涨，马上涨，对，马上涨从0.5万美元马上涨这就像之前这个联动债事件，你看起来好像没关系，但事实上它一旦出事，它还是会牵连到传统的金融市场。对，联动债牵连到房地产没有想过甚至说整个金融海啸是影响到电子业甚至比特币。央行讲的6大风险是这个隐藏的这些风险，讲的我觉得写蛮好的就是你有营运风险交易所有些不可靠还有一些诈欺事件一些名人网络诈欺事件还有你就是外溢风险。当你比特币交易量越来越大，到市值是越大，是很恐怖的所以老师，那最后的一个利润，你觉得
比特币有什么利润可以可期？我们其实从这张表格来看，这张图表来看，可以发现到，我个人发现就是，其实比特币的一个投机的一个功能，事实上远远大于交易的功能，是对不对？哦，很少人真的拿比特币去买东西。所以我懂的，它的利润就是当你以后如果你政府知道要 QE 的时候，你买电子股或买什么买 ETF， 可能买比特币比较快，然后可以从0.5涨10倍，是这样说？对，当时就是一个所谓投资商品嘛，或者叫投机商品。应该是投机商品。当热钱来的时候呢，它就涨。那热钱退的话就会退，就是它是一个波动比较大的一个商品，这是它利基点，好，这很重要哈。所以你有时候你知道政府要印钞票了哦，这时候买比特币可以涨个10倍，是哦。这谢谢老师告诉我们这些的观念哈，也不知道到时候没有学到这些东西的没。那除了这以外哈，结论我们来说一下哈，来。好，第一个就是加密货币交易所要找，如果真的想要去做投资的话，还是要找合法的，是要比较大间的，而且有上市的一个交易所。对。然后第二个更重要，不要一相信就是保证收益的那些一个广告，是，我觉得这个是它最重要的结论。那我个人给大家建议就是说，也许有些观众朋友，你觉得你想说，哎呀，我又没有投资加密货币，我就不要去，我不去关心，我觉得是错的，因为其实它还是对我们的真正的金融市场会有造成影响。所以有时候假日的时候，如果你看看，你不知道台股到底会不会涨。有时候看一下加密货币也可以让你知道，有可能，好不好？好，这跟大，我有关随过啦，我有看过啦。比特币涨哦，台股不一定会涨。可是如果假日的时候比特币狂跌的话，礼拜一台股有点不妙哦。这是我自己的发现。我觉得如果去做追踪报告、回收报告，应该会有。有可能。这个有时候那个感觉直觉还算准哦。所以我想问老师一下，那个坤老师，你对比特币什么想法？我觉得一样的问题，就是它是潮水淡去之后就知道谁在裸泳。那因为它是资金来得快，然后去得快的过程中啊，它就会回归它的平静。好，那画面给那个 Nuna 跟基林老师。好，我想请问一下，就是他在那个韩币喽，哈，那个何基林老师有没有裸泳？对，基林老师有啦，有穿泳裤啊。哦，穿泳裤，确定还要检查嘞，好来，好，老师怎么看比特币裸泳的问题？裸泳。好啦，那其实就跟那个联准会放钱的话，其实你会发现很多金融商品就会到处去投钱呐，所以才会带动比特币大跌。所以重点还是在放钱呐。所以等到放钱的时候，其实不管是比特币还是股票，我觉得都有机会。那你不要去买那种没有保障的东西，那到时候卖都卖不掉，那很麻烦的。我觉得是不要了。好，那我知道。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好，记得要订阅我们频道，开启小铃铛。好，博士级报告，比特币还能买吗？虚拟货币6大风险及潜在利润，潜在利润也跟你讲清楚哦。你在印钞票的时候赶快买哈，因为它是投机的商品。那每周一到周五晚间8点上线，135减盘，24交易明白。记得要开启小铃铛，订阅频道，重点是至少按赞一下吧。最后一次口号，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呜！救我！救救我！哦，你不要这么激动，不要激动，我不是你 uncle， 不是你舅舅啦，怎么救你呢？机顶，因为台股现在不行了，要靠千金来顶啊，所以我合基顶要千金顶啊。追着高，杀最低，想要改掉这坏毛病。疯狂股市福利社，财富 free。OK， 想要更好的生活，该如何财富自由？谁能快点告诉我？原地踏步，又让机会错过。怎么大步？感觉好像盯着我。最高下低的经验真的痛，培养纪律，掌握趋势脉动。Oh I know， 看多看空，春夏秋冬都有人陪伴在你左右。买就喷，买就套，交易之前要考虑清。疯狂股市福利社，提前告诉你。追最高，杀最低，想要改掉这坏毛病。疯狂股市福利社，你的财富 free。教学影片，最后还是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